开始喽！这个场地的旁边是海边，所以风比较大，这件事特别大，完全没办法飞。但我没关系，我不用飞也可以一直玩。这个世界间学到的超背怎么样？然后这个路线也舒服的。我最喜欢的卡照 Smith， 太极线就笑起来了。最后是360，这件也成长了，谢天谢地。